今晚上挖的这个水槽还是有用的，水全部流到下面的这个沟里去了，这样就淌不到下面来了。但是也有一点阴下来的啊，刚才下的很大，稍微有一点潮，可能阴下来不是很多，有淌下来的那个水，这个帐篷全湿了。刚才下的太大了，这个帐篷就不动了，就这样吧，全部湿透了。明天要使劲晾，可能是2天的雨吧。这个下面有水呀，但是没阴上来，还行。哎呀，今天又是个难熬之夜呀！哎呀，嗨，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张大飞。哎呀，起床了，又折腾了一晚上，下了一晚上的雨啊，我终于熬过来了。晾一下帐篷。全湿了，哎呀！起来收拾一下东西，把东西晾一下。全部湿了。昨天晚上下了一夜，这个帐篷，下面全是水。下面是潮了，有水渗过去了。我要把帐篷拆了，先把东西收了。今天好冷啊，下了一夜的雨，这个水还是流下来了，但是也管一点用。昨天晚上在这边挖了一个防水槽，这个防水槽，雨因为昨天晚上下的太大了，然后吃饭之前我刨了一个槽，就怕雨水淌到帐篷下面，也管一点用，看这样也是流了不少呀。淌下去不少，要不挖这个，昨天晚上直接成河了。但是也有渗下去的，但是没流到我帐篷底下，还万幸。这边还好一点。哎呀，上面全是水呀，湿透了。收拾一下，出发出五雄，25公里，加油吧！冬季单车进藏。喜欢的老铁帮忙点个赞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我勒个去！云南这个天，真是太要命了。本来好好的天，说下雨就下雨，这手机又湿了，这大雨点子又打身上了，我靠！赶紧起找地方去避雨。哎呀，我靠！真服了。哎呀，又他喵的给我淋个透心凉，我真服了。还有10几公里到楚雄了，谁知道又下雨了。这天说变就变，看这个天挺好的样子，说下就下，下大了。就头顶的这一片云彩，这是雨，飘过去应该就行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，应该也快了。在这里休息一下。
雨又停了，太阳又出来了。云南这个天可能就是这个样，说下就下，给你来个出其不意，一淋就把你淋湿了。太阳出来的也快，跟夏天还是一个样子。彝人古镇，茶花之乡，楚雄，这是第2次来了，走在这个熟悉的路上真好。现在去把快递取一下，已经1个多星期了，放那边，又变天了，马上又要下大雨了。昨天晚上被大雨淋了一晚，今天晚上要露营的话，我估计还要淋一晚。这个天说变就变。哦，到了，取快递，就一个韵达。全部的在地快出点都在这里是吗？那边也有。那边也有。先拿你们家的吧。手机尾号多少？7706。叫什么名字的？张大飞。就3个吗？请取走包裹。请取走包裹。请取走包裹。好的，就3件吗？对。好的。3件，上面还有。取了1、2、3、4、5、6件，然后上面还有，先对一下看看还差什么东西。哇，这么冷啊！哎呀，下大雨了，先去找个地方安顿下来。今天晚上事太多了，走不了。现在马上也天黑了。哎呀，这个风太大了。等一下还要取快递。哇，老板，住宿多少钱？50。有便宜一点的吗？没有。多少标间？50。应该在镇子上住一晚吧。车子有地方放吗？只能放院子里面。能防雨吗？能。那开一间吧。这个雨太大了。妈妈给我买你先那里扫那里登记一下。妈妈给我买23号。买41。上面我登记一下。上面那个。你交一下费。老宝的好处，况且又退役了嘛，他就交100，有50是押金啊。明天早上走的时候来这里退干。行。自行车就骑在院子里面嘛。可以防雨是吗？直接放在地下室给你。行。微信收款100元。061，重新在这儿看062。老板有指甲刀吗？指甲刀？对，卖吗？有的啊。40万。哎。你先把你的车弄下去。对，这个1不得了。多少钱？4块。有另一种吗？这种。斜口的吗？对啊。好的，这个1不得了。等一下再弄，等一下我再过来拿。好，你先把车弄下去。淋湿了。大门那里下去。大门那边。哎呀，这个大雨啊！
说下就下，今天走不了，等下还要去取快递。哎，车子。这样摆在这里行不行啊？少不少雨？有点少雨。放里面吗？那我要走的时候你去超市里面叫一下，会带你来。等一下，我可能还要，我要把东西拿上去。哦，好。我现在还要取快递，还有好多。哎，好。那现在先扔这里吧，我去拿东西。哎，好。好。等一下你要来拿的时候，你去超市扣一下就行。行，可以。从哪边上？这边上。啊。哎呀。这2天一直下。那你坐在这收钱嘛？你不是我们下不下了？妈，哎，有吃的吗？妈，你往点一下。我推个第一个，好像一辆汽车来抢到我。感觉好像都好小呀，没有大的吗？大的没有大的，都是这样。啊，那这种也行。哦，对。都是平口的。你要斜口的吗？啊。斜口的没有大的。那就。从哪里来呀？从广西。最近一直都在云南。啊。没有从昆明成功来吗？啊？我说没有从疫情刚从昆明没有下来。没有。给你看行程码。现在是这个是。没有去边境那边。是的，现在这个是要对自己负责，也要对别人负责。是的。啊。因为我知道边境那边疫情厉害，我也没去。不要去了，现在昆明也不要去啊。昆明也不行。昆明也不行。他昆明有疫境吗？有啊，有4例现在。现在已经是。肯定就是外地过来的嘛。从老挝啊，还是哪里？境外输入的。微信收款4元。哪里？老挝。还打雷吗？打雷啊！哦。这么近啊！地球犯地了。哎，这个雨这么大。先上去吧，你先上去房间里待一会儿，等一下雨你再下来。我还有接近10件快递没拿。没事，现在下雨你也拿不了。我怕等一下他们关门啊，关明天拿吗？关门明天可以拿呀，他们晚上都还。我还想找地方去吃饭。他们要5、6点才。都搞不了了。他们5、6点才下班啊。5、6点。哪家快递？具体，反正是乱七八糟好多。乱七八糟好多，不知道这是。我看一下，我先看一下。极速兔、申通、圆通、德邦、韵达、百世、中通。韵达在前面。韵达的全领了。全领了。那中通那边关门。就中通那边了。在那边领。你也去不了啊！雨这么大，你先上去房间里休息一下。雨小就可以过去了吗？现在雨太大了，一下它会停的。行，那也行。现在4点半，你那我要拿东西主要。你现在要下去拿。因为一次性全部拿上去。哎。那再等一下吧。省得来回麻烦。你先把你自己用的东西拿上去房间里面，等下再去拿包裹就可以了嘛。那还要下去。你先把你的那些先搬上去嘛，先搬上去楼上。也行。也可以。206，一个标间。今天还要去把那些东西全部拿过来。
一共14件吧。今天要把装备全部该更换的更换了。我晚上回来再看吧，这些装备，看一下还差什么东西或者是什么的，反正是好多。还有睡袋什么都到了，因为今天走不了，外面那个情况，等我给你们说，刚才下大雨，而且刚才下的那个还下冰雹，冷空气来了，说明今天因为拿快递不知道到什么时候嘛，所以说今天就在镇子上休整一天，然后我把不用的装备全部发回家，用的我就带着。今天要减轻车的负重，还要把那些装备全部搞过来，然后清点一下，正好去吃一点饭。哦，取快递。那么就是有一个干了。你好，取快递。叫我名字。张大飞，7706尾号。请取走包裹，已看小未出具。还有好多是吗？请取走包裹，已看小未出具。你去拿去扫，我给你这个拿过来。好的，这么多吗？那就是一个给人。你放上去就可以了，一个一个扫。一个扫。请取走包裹，已看小未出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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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请取走包裹。7件正好。有袋子吗？没有啊。没有袋子啊。哦，我们这没袋子。帮我找个快递。我怎么带回去来？抱着吧。哎呦，抱也难抱。夹着。哇。就这样吧，看，7件加上6件，13件，正好了。吃饭。吃饭，老板。吃饭。你在吃什么？看看有什么吃的。你一个人吗？啊。你看。炒菜啊。炒菜的。不是有粉什么吗？盖饭或者是这个粉。这个多少钱一份？8块。8块，来一份吧。好。好。到去给你弄了。可以加点粉吗？就来个大碗的，多加一些粉。这个吗？哎，对。可以弄10块的，没事。行，那10块的吧。好。可以吃了吗？可以。哇，这么多东西！一瓶啤酒加上一个大碗的米线，10块钱。
超大的。我2块钱了，但是他们收的有花吃死。这个盘多大真的？啊，半个大的，半个大的。2块钱了，但我不你看的。外地就在里面嘛，我。比如说家里面。家里死回来。用我说，但是我们家。都是配。人家收货的。